随着中国好声音本年度鸟巢巅峰夜的最终落幕，在经过半个多月的空白期后，梦想的声音终于接过接力棒重新起航。尽管都是音乐类综艺，但与好声音以选秀为主的模式不同，梦想的声音更多偏向的是通过选手对老师的讨教而形成的出色的音乐作品。这档节目的前2季都取得了不俗的口碑和成绩，大牌歌手的加盟、耳目一新的模式，都让观众对这档节目的新一季十分期待。第3季的4位导师分别为林俊杰、胡彦斌、谭维维、王嘉尔。在看到这个阵容的时候，许多观众表示惊讶。前3位导师还算实至名归，但王嘉尔这个名字，许多网友表示此前并没有听说过，也不知道他有什么作品和成绩。第1期的节目已经播出，王嘉尔现场演唱了一首《该死的温柔》，不同于马天宇版本的温柔动情，王嘉尔诠释的是歌曲中的无奈和自责。马天宇的版本之前就十分深入人心，而王嘉尔的改编、烟嗓、失误都引起很大的争议，甚至有一些网友认为他没有资格和林俊杰、胡彦斌、谭维维等阅历丰富、才华横溢、唱功强大的前辈平起平坐。对于这种质疑，王嘉尔的歌迷回应：请了解一下他令人咂舌的成绩单。接下来小编就带大家来了解一下这个年轻人的作品和成绩吧。近几年，王嘉尔比较频繁地出现在综艺节目中，比如《拜托了冰箱》、《奔跑吧兄弟》、拗口的普通话、行走的表情包，成为他的标签。他以综艺咖的身份被很多网友熟知。但是很多人不知道的是，王嘉尔出身于体育家庭，并且曾经是世界排名第11的专业击剑运动员，3枚亚洲冠军、3枚全国冠军、9枚国际和香港冠军。年少的王嘉尔几乎拿遍了所有重要赛事的金牌。另外，王嘉尔的 Papillon 在全球60多个地区 iTunes 排名第2，仅次于美美、保加利亚第1。MV 在 YouTube 上46小时播放量便突破300万。他的创作并演唱的《Gone Off Us OK》均进入美区 iTunes 排名前50，取得这个成绩的华人歌手屈指可数，并作为亚洲第1个 rapper 登上世界级 Hip-Hop 网站 World Star。作为这档节目的老牌导师，林俊杰每一期都带来了很多好听的翻唱，比如《至少还有你》、《爱你》、《我们的爱》等。据说接下来林俊杰将会在新的一季节目里，先后翻唱了周杰伦、陈奕迅的代表作，还有许茹芸的独角戏。珊珊觉得林俊杰在新的一季节目里将会挑战多首经典的作品，可能会翻唱很多天王天后的音乐。林俊杰在这个节目中能看得出他对不同作品的理解、诠释，还有多样化风格的尝试和自身音乐形象的突破。最近也恰逢《我是歌手》7官宣2019年1月4日开播，所以大家很期待这一季的参赛嘉宾。之前有消息说是王力宏、陈慧娴等人会参加，导致有人想到林俊杰为什么不去参加，因为之前他在《我是歌手》里当过张杰的帮帮唱。其实珊珊在想，一般去这个节目参赛的选手，有的是想证明自己的实力，有的是在内地不知名想要开拓市场，有的是想要自己的事业迎来第2春，还有专长于某一领域要被大众认可的赵雷 GAI。 说到为什么林俊杰不去歌手期，可以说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看法和需求。然而对于梦想的声音，他能让大家都对林俊杰有新的认识。他自己玩音乐也玩得很嗨，再加上林俊杰一直很喜欢挖掘素人帮助新人，所以他才会继续参加梦想的声音而不去歌手期。